大家好，我是 TK， 我们是总部位于美国洛杉矶的青龙防御。今天给大家详细聊一聊枪械4大安全法则。第一条安全法则是这么说的 ：Treat every firearm as if it's loaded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要假设每一把枪都是已经上膛的，或者说我们要把每一把枪都当做已经上膛来对待。那么大家看，这时候如果你看到桌上有这么一把枪是这样的状态的话，那我要把这把枪拿起来，第一件事要做的一定是一个安全检查，我们叫做 safety check， 或者说 check safety。第一件事，你要把弹夹拿出来，这样的话我就阻断了它的弹源，然后我把枪身锁在后，然后呢，来看一下枪里边，如果是这个光线比较暗的情况下，甚至需要把手指伸进枪管来确认这把枪是绝对没有子弹，这把枪才算是彻底安全。但是，即使你进行过安全检查之后，仍然要把每一把枪都当作已经上膛来对待，这就是第一条安全法则。第二条安全法则是说 ，Keep your finger off the trigger until you're ready to fire。也就是说，扳机手指绝对不要放在扳机上，直到最后要射击的那一刻。或者说，你只要不再射击，扳机手指就不要放在扳机上。为什么呢？如果你把扳机手指经常放在扳机上的话，你如果有人从后边叫你一声，你受到惊吓，或者说你就算是打个喷嚏，你都有可能误按扳机走火伤人。跟我参加比赛的队员会发现，在射击比赛中，万一你有不小心滑倒，这样的一个踉跄，你很有可能误按扳机走火伤人。所以呢，扳机手指，你看我拿起一把枪来的时候，扳机手指就要这样，要是直的，而且你看，我扳机手指干脆跟枪身都没有接触，这是最好的。好，那我们来实弹射击一下，大家看一下这个扳机手指的感觉。来。好，那我现在在准备室，然后呢，手指是直的，我把枪推出去，然后直到我瞄准了，我真的准备好射击了，然后再来放扳机手指，然后一不射击，你看手指直了，不射击，射击，不射击，不射击，射击，不射击。就是要养成这样的好习惯。那么随着这个长时间的训练啊，你会形成一种肌肉记忆，就是你不太需要思考，也会做到这样了。但是在形成肌肉记忆之前，那大家要刻意的去要求自己，来关注一下我们的扳机手指，养成安全的好习惯。那么这就是第二条安全法则。第三条安全法则是这么说的 ：Always point your gun at a safe direction。或者说 never point at anything you're not willing to destroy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枪口永远要指向安全方向，或者说枪口绝对不要指向任何你不想伤害的人或者东西。那么在家庭防御这样的情况下，那枪口你可以选择冲上，这样比较安全，或者冲下。但是我不会选择说把枪这样直接就放在自己身下里，这样的话你有可能打到自己的脚。我会选择把枪还是放在我们的标准准备室，在这个位置。那这样的话，无论你怎么旋转，你都不会打到自己的脚，也不会打到别人，这是一个安全的方向。那么在靶场的话，往往都会有这么一个非常常识性的规定，就是枪口始终要对着靶子的方向，这是最安全的方向。那么大家看，我们的所有枪支在摆放的时候，枪口全都对着靶子。然后呢，你拿起一把枪来，那枪口始终都要对着靶子，无论你做什么啊，无论你是换弹呐、检查安全呐、然后呢，在准备的时候啊，枪口全都是指向靶子的。好，那么长枪也是一样的，你看，拿起来的时候枪口冲着前方，然后呢，射击的时候这就不用说了，你在不射击，你就是回头需要跟人说话的时候，你看枪口仍然对着靶子的方向。但是我建议大家，你要是想转过身来跟人说话的话，你把枪把弹夹拆掉，检查安全，把枪放下。然后你再转过身来，因为很有可能你在高兴、你在紧张、你在兴奋的这个时候，你一不小心就拿着枪转回来，然后就把全场的人都给扫了。我们一定要杜绝这样的问题，大家要做一个靶场的好顾客，不要让我们的靶场安全员提心吊胆。那么还有靶场要求说，在运送的过程中啊，枪口要冲上。比如说我把这个枪从这个台子
拿到这边来，我要装进我的包，哎，那枪口冲上也是一个安全的方向。你看，我把这个长枪直接就卡在我的腰上，然后呢，我怎么旋转，哎，我都不会扫到旁边的人，这是一个安全的方向。大家要注意啊，你在去不同的靶场的时候，可能会听到不同的规定啊，不一定所有的这个靶场全都让你把枪口冲上。有一些靶场会要求你枪口冲下，在这个运送的过程中，所以我们在去每一家靶场的时候都要搞清楚这家靶场的安全守则，这是最好的。那么我们在参加射击比赛的时候，有这么一个枪口180度这么一个规则，但是你只要记住，枪口始终都冲着前方，冲着靶子，那就是最安全的。无论你怎么移动，那我们大家看，我在这个位置射击，然后我要往那边移动，怎么移动呢？枪口仍然冲这边，哎，然后射击，然后我要再往这个方向移动怎么办？我枪口还是冲这个方向移动，哎，长枪也是一模一样的。你看，我冲这个方向射击，然后移动啊，我往这边移动的时候，枪口仍然对这边，冲这边射击，然后移动，回到这边来射击。枪口始终都对着靶子的方向，这就是第3条安全法则，注意你枪口的方向。好，第4条安全法则是这么说的 ：Know your target and what's beyond it。也就是说，我们要知道我们打的目标是什么，还要知道目标身后有什么。或者说，我们在设计目标的时候，要关注目标身后的大环境有没有我们不想打的东西。这个啊，在靶场训练的时候，往往不是特别的关注，但是在家庭防御中，这个问题特别的重要。也就是说，如果这个有犯罪分子闯入你家，然后呢，我们要依法用武器进行安全防卫，保护我们的生命安全和财产安全的话，你在射击歹徒之前，一定要看一下歹徒身后有没有你不想打的人或者东西，比如说。歹徒身后会不会正好有你突然跑到这个歹徒身后的家人，或者是孩子，甚至是邻居，哎，等等这样的情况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首先判断你的目标是什么，然后了解目标身后有没有什么你不想打的人或者东西，然后再开枪射击。这就是在使用枪支进行安全防卫的时候最重要的第4条安全法则。好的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觉得我讲的有道理的话，别忘了订阅、评论、点赞。如果有任何问题或者不同意见，欢迎加我微信跟我咨询。那么，请大家继续关注青龙防御 ，We are the Green Dragons, monsters who protect。等这个飞机过去。哦，这个飞好慢。